AI 图生视频领域又迎来了新的玩家。你们看这视频生成的质量，咖啡热气腾腾的效果，蓝色怪物的毛发和表情都太细腻了，还有对人物情绪的把控，面部细节可以说毫无 AI 痕迹。就在刚刚，质朴的新轻影迎来了全面升级，现在只需要一句话，你就能让任意比例的照片动起来，不管是图像质量、美学表现，还是运动合理性，以及对物理特性的模拟，都有了显著提升。除此之外，它还支持最高生成60帧 4K 超高分辨率的视频，并且具备一条指令生成4条视频的多通道能力，从而能更好的满足影视行业和自媒体创作者复杂多样的需求。除了图生视频之外，还有更炸裂的 AI 现在可以自动给画面配上动人的音效了，也就是说，你用 AI 生成的视频，现在还可以生成与画面高度匹配的音效。